在吉隆坡挖到宝藏集市了，本地人私藏的帕萨布杜，露天空地搭棚开卖，堆成山的螃蟹，手臂长的菠菜，比脸大的石斑鱼，脏乱差但超真实，烟火气直接拉满。我是 Sherry， 跟我们一起走进吉隆坡副都区，记得先订阅关注下哟。还是见大雪带你的天上，那现在呢，我们来到了帕萨布杜副都区的巴萨，现在呢时间应该有一点接近中午的样子了，很多摊铺都已经关了，但是还有一些我们逛一逛吧，感觉这边还是蛮热闹的。这一整条街的话都是巴萨的，这有卖猪肉的哟。这个是不是那个拉拉？啊，对。哦，这个就是拉拉。这个叫在国内这个叫什么嘞？这个很大颗的那种耗儿鱼。这个我终于知道，因为它为什么？因为它这个皮是那种磨砂的。马面鱼。马面鱼吗？反正我就叫它耗儿鱼。然后这个是石斑，你有见过这么大的石斑吗？他们可能卖的话才31 kg，真的超便宜的。哦，这边的话就是蔬菜，他们本地人。哦 ，No, I look around， 但是它菜还蛮不错的，它茄子蛮大根的。Yeah, go go。这个菜其实很新鲜的。菠菜这么长，我的一整根手臂。It's Malaysia, from Malaysia or Malaysia？ 啊，这一根吧，这一根。来看一下这个得多长？这个菠菜那么长。我拿了也不好，这个是豌豆尖吗？这个是？哦，木耳菜。哎，我木耳菜也是这么长。木耳菜。Thank you。葱。Yeah。好 ，Thank you。好。它这个青菜的话有很特别，是有这种大颗的，然后也有那种小粒的。生菜呀，大颗小粒的。这个是卖的什么哟？这个一包一包的，这个是什么嘞？面包。不是，感觉是一个水果的样子。哇，这个小莲藕没有长大的吗？这个是？这个还是这个是哪吒的那个莲藕身吧？那么小一节一节的。其实它这个巴萨里面的话，它有室内的，但是感觉外面的这个巴萨还要热闹一些。你看旁边的话又是老的骑楼，好多这种老的招牌。这是南瓜尖。龙瓜 mini。配萝卜，小萝卜。哇，这个是什么？茄子吗？这个和这个是 the same。哎，the same。这个白色的，这个是茄子，那么小，像一个鬼一样。旁边那个小的。还有这个像那种小的，这是什么瓜？茄子也是茄子。哦，也是茄子吗？哦，还有这个小茄子。还有这个小茄子，紫色的。哦，它这里你看有多少种茄子？1、2、3、4、5。1、2、3、4、5种。5个茄子，6个茄子。Is。哦，他们还有专门卖淡水鱼的，这个是南瓜吧？见过的。这个是南瓜，老南瓜呀。老黄瓜。包汤的。哦，拿来煲汤的，跟南瓜一个口感吗？一样，不，像黄瓜还是像南瓜那种？像黄瓜。像黄瓜的那种口感。它的口感像黄瓜。谢谢。好。那个小菜好，你的。对，芥蓝。这个是菜心。菜心。小菜心。哎天哪，我是没买过菜嘛，这买鸡肉的。要什么？看一看。那你吃的习惯吗？它在剥皮。对，要把鸡皮去掉。对呀，它比那个好像这个酸菜哦，餐厅拿货的吧，他们可能。哎，小哥，你是在寄什么嘞？这个明天要卖的东西。明天卖的东西。进货。哦，进货。先点货呢。你是餐馆的，然后来买，然后点，是不是？不是。
卖菜的。啊，你是卖菜的，然后需要明天备哪些货你就准备。对对对。哦，是这个意思啊。我好专业。我一看在记，我以为做市场调查呢。我要菜市场可以做市场调查，把我记的。好的。它这个是芋头是不是？芋头。就是那个吃的那个芋头糕的那个芋头。小菜好小一把哟，从头开始肯定很好吃，没有打那些乱七八糟的东西。哇，这个市场的话有点大耶。这个市场有一些摊主还是马来人，但是呢，偶尔有几个也是有华人的鱼，小鱼。哇，它那个虾子好，它那个虾，天哪，蛮小的。你过来看，这个才16，1 kg，那个大的18。这个鱼头是什么鱼头？带鱼。这一条街的话，全是卖海鲜的、鱼巴沙的，看起来哇，好有感觉啊！这个是花莲豆腐鱼，而且这个豆腐鱼你看它是吃肉的，然后它上面好多牙齿，他们专门把鱼骨弄出来熬汤的嘛。来看，再来看，再来看，再来看。它这里啊，基本上就感觉是本地的马来人在卖鱼。我们拍一拍。这个是什么鱼啊？上一次在印尼看到那个有人在钓的就是这个鱼，但是它很小。这个鱼的话就很肥，感觉像秋刀鱼一样，但是秋刀鱼的话它嘴巴没有那么长。这个好新鲜。这个感觉像那个海带一样。这个的话1公斤才13。这个绝对很好吃的。我要平复一下心情，太便宜了。太便宜了。我觉得我可以在这边来住，完了之后天天吃鱼。吃完了我们再走。天天吃鱼，天天吃鱼，天天买鱼。马来亚。我们看一看。听不懂。这样。哦，这个。这个仔鱼都是1块1块的。我别个宰得很大哦。还是很均匀，1块1块的宰的还是很均匀。我喜欢吃这种发光的鱼。你们呢？卖香卖香。螃蟹。它31公斤，这个应该是我们在东马看到最便宜的了。它是31公斤，然后但是它蟹很大。这个蟹的话看起来也真的很棒。这个叫什么血蚶是不是？才1公斤8块，我们卖多少？我卖40。这不是那个鹰嘴鱼吗？对，好大哟那个。对啊，它像鹦鹉的那个头一样，所以叫鹰嘴鱼。你看吧，这种你看吧，这个鱼就很漂亮，但是它这个皮就油光水滑的，看起来就很有弹性，很有那种食欲，很有肉质感。这个不知道是什么鱼，鲳鱼，那边就是卖鸡的。这个好啊，这个，这个好，这个。看这多肥！好，从鱼的区域，我们现在来到肉的区域。这边的话就是卖鸡肉的，它鸡肉还是一样的。马来人的习惯就是把它卖得很精细，然后比如说鱼皮、鸡翅、鸡腿、鸡架、鸡骨，然后还有什么鸡脚、鸡肝，然后全部把它拆分来卖的。这是什么牛皮吗？不知道。哇，牛肺！感觉在这个巴萨的话，菜已经不是最主要的。我觉得那个鱼市场应该是整个吉隆坡是不是最大的鱼市场？它不是感觉，是我们感觉。对我们感觉，我觉得比秋节巴萨都还要大耶。因为在我们的心里，现在已经没有肉了，只有那个鱼。我都很想在这边。他们没有龙虾呀。他们不卖龙虾，本地人都不吃龙虾，游客才吃龙虾。哦。只有什么仙本那呀这些地方才卖龙虾。但这些卖的都是糙汉子。对，谁一天没事买个龙虾回去炖，那个肉又不好吃。哦呀！我觉得我们可以在这里住几天，要不我们就去买个锅，买个灶，完了之后的话就在这边天天煮。我们就拿到那个外面去煮，早上开始煮，晚上到了5、6点钟就开始煮。煮完的话，我们就直接弄点老干妈呀那些，直接蘸点佐料吃。你说的对。我觉得我可以在这里把所有鱼吃完，我们就回家。
吃不完我们就不回家。我吃螃蟹，我只吃鱼，只吃肉，只吃螃蟹，只吃海鲜，加点蔬菜嘛。现在已经是12点钟了，现在这个市场还是那么多人，还是那么多人。我估计他们到下午2点钟才能收得了摊儿。哎，真的是不摆。这个要不要点？是不是？我操！8块。上次买的10块。来点，你吃买个半斤，3公斤10马币。我们选2个，会不会人家不卖给我们？没事。我们选2个大的嘛。我吃个大的，你吃个小的；我吃个小的，你吃个大的。2个卖吗？2个 OK。哎，2个2马币2个，1马币1个。便不便宜？便宜啥？那个完全是地板价了。那个连矿泉水都买不到1瓶。这个我跟你讲，你一定要给我拍一下。就这样切沙，切了就1半的沙，我们切成4半。这个切不了4半，中间有糊的吧？中间要划1刀，哎，划几刀。太赞了！好，来，像吃牛奶一样，好浓郁啊！这个果实刚刚好，一点涩感都没有。那些卖鱼的有没有可以生吃吗？你也像这样去生吃？他要是那个鱼可以生吃，我立马去吃。不要说那个什么像梭蛾虫这种，我绝对敢，真的。它其实这个甜味不重，但是它很香很糯，它口感很好。好，不要，杰瑞。我的宝贝儿。哇，这个瓜是什么瓜？南瓜。长得他妈像葫芦一样，这个。南瓜。鲶鱼啊。哎，this one tiger。this one tiger。他说这个是老虎虾。Yeah。Belum video啊 Yeah。你那个宰了都没得吃的了，好热闹，生活的气息。这是一个大的花鲢鲤鱼，这个感觉有10斤吧，这个不止。这个是菜板鱼。不是，那是河头的，老子想买。你是谁老子？但是买不到嘛。张嘴老子，闭嘴老子，你想死吗你？这里的环境还是比较堪忧的，你看这凌乱的，我给它添砖加瓦一下。然后其实在这里还是蛮冲突的，一个本地的市场，后面一个大的帕萨梦，然后现在又在建高楼，然后这边又是老式的那种牌楼这种样子。哦，这里面是卖吃的。吃的咱们就不吃了吧，不在这儿吃。这个吃的感觉不行，有点糙哈。其实我觉得这个市场大多还是以马来人本地人为主，它的鱼巴沙绝对是一个很大的看点。应该是我们在吉隆坡看到最大的。我觉得它的这个鱼巴沙比斗湖的都还要大，比沙巴的一些鱼市场也要大。它主要是长，而且关键是它的鱼的价格还有新鲜都很在线，都很 OK。是我们在东马看到最便宜的。对，绝对是东马看到最便宜的价格。哦，西马，哦，绝对是西马看到最便宜的。你看那个螃蟹，它虽然说卖31 kg。1公斤，但是它那个螃蟹很大，我们都知道很多东西是大的反而要贵一些，知道不？那根本就它比斗湖的贵1半，但是在比其他城市，我觉得也还便宜，就是在西马这边哦。对，主要就是那个海鲜，我每次看到那个 seafood 的，我就有点走不动脚。但是这里啊，就是整个环境还是比较 local 一点。你看到处都有点杂乱无章的。它这个环境要和东马比起来，都算很脏乱差。对，东马人家至少有一个房子。很凌乱呐，这个感觉就是反正地下也脏脏的，到处有垃圾，而且很多那种乞讨的人，还有老鼠，那里老鼠就在那里，我看得头皮都发麻。其实本来的话，帕萨应该是在它的这个屋子里面室内的。但是现在的话，它室外的反而是巴萨，里面我感觉可能是10个，因为刚刚远远看到一丢丢，然后我们进去兜一圈，瞄一眼。这难道是加工的吗？要是加工的，我们要不买一点就在这儿加工吃算去了。你看都关门了。哦，都关门了，没啥光的。没有哦，里面是卖的干货。哎，干货呀这些。我们又倒回去买了3 kg 的芒果，这个芒果感觉还不错。然后我们不是刚刚从
寺庙过来嘛，就是那个中万仙师的那个庙，那几个大叔都人特别好，然后给我们讲了特别多给我们讲了特别多中华的这种传统文化，我觉得还是非常感谢他们，所以就买了一点芒果，买了一点水果，我就给他们提过去。进寺庙之前还是要把衣服弄好，免得对神不尊重。哎，你好，我又回来了，叔叔。我给你买了一点这个芒果，请你们吃。我给你们买了一点芒果，请你们吃。啊，谢谢你啊！没有，你们就吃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我觉得看到你们很亲切。对，觉得真的人特别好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。我们也逛完了，我们要去。啊？回中国吗？我们要最后到槟城，然后再回。还有很多地方。啊，还有很多地方要去。云顶已经很早去过了。云顶不去了。我们要去怡保、太平，然后再去槟城。谢谢。好的，那我们就走了。好，你们也早点休息。啊，没有，谢谢，应该。好，谢谢你们，好，拜拜。啊，走吧，这里还有八仙过海。